来，请我们裁判哈，裁判台请进。然后那个我们的副主委哈，然后我们的郑嘉欣郑议员已经到我们现场了哈，来为我们的选手加油。来，选手热身一下，我们等一下排成一列哈，尽量靠后面一点，排成一列。议员上面请。Yes. 好，嘿，嘿。们往后面成一列哈。我们议员哈，我们郑嘉欣议员有点赶时间呐、啊，趁我们选手在排纵队的时候，我们请议员为我们勉励一下。谢谢哦，谢谢美惠姐啊、谢谢两位裁判哦，辛苦了，副主委，谢谢，还有我们现场哦所有的嘉宾、好朋友，还有选手的家属们，还有最棒的选手们。大家加油，真的很开心，每一年都来到了我们这个比赛这个马术会，然后今天看到刚刚从要进场的时候，其实坦白讲内心有点感动，然后让我回想起哦，大概也有20年以上了，以前在澳洲我曾经有骑马过几次，所以看到这个行场哦，让我非常的感动。那也希望说为了我们这些选手哦，都会越来越棒，然后今天会有更好的表现。那大家一切顺心如意，那也希望说我们未来这个马术场会越来越好。那我也会尽全力的来协助，有需要我协助的地方，嘉欣一定会义不容辞的来协助我们这个马术委员会。那也谢谢美华姐的用心哦，哎，祝福一切今天的比赛赛事一切顺心如意，然后大家也要注意安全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谢谢我们议员哈，那个教练们，那可以那再退后一点吗？再来得及吗？退后一点点，退后一点点，这样他们拍起来会比较好看。哎，马不好别哭哈，不是打了打就可以别哭了。那我们宣誓人要到中间哦。